你在干什么，小丸子？这块橡皮是我的吧？你居然在舔它！你到底在干什么？因为这块橡皮实在太像巧克力了，如果肚子疼的话，我可不管哦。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不要自说自话拿我桌上的东西。我只是稍微动了一下，根本不是稍微动一下。厚脸皮，你以前也这样，自说自话拿我的东西，后来就弄丢了。姐姐，你怎么又提起以前的事了？人如果老是想着过去的事，就没有办法前进了哟。